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胖，今天来跟大家开箱一架非卖品的模型飞机，就是这一架朝阳科技大学飞行与民航人员技术系的模型飞机。那目前是我看到有自己做模型飞机涂装的学校，那刚好这次有机会去朝阳科技大学的时候，跟主任问能不能拿一架飞机来做开箱。那现在我们来做开箱吧。那它这边呢是瑞庆所制造的模型飞机，所以它整个版面的样式是跟瑞庆在外面卖的模型飞机是一样的。那我们现在来打开。那跟外面一样的，第一层就是放它的模型飞机本身飞机的机身。那它这边呢，前面就写着 CYUT， 就是朝阳科技大学。那后面的英文跟前面的 logo 就是他们的系所代表。那这边呢是朝阳科技大学的 logo。那它的机型呢是 A350-900，那编号是 B37518。然后下面这一层呢，则是放它的机翼、引擎跟他们的底座。那我们现在来打开吧。